10月15日，唱跳组合 MNC 男团成员池约翰在个人社交平台上官宣结婚，并配文我爱呼呼结了。他专门卡点下午的13点14分，寓意一生一世十分有心。他晒出了一张和爱妻的同框美照，两人站在落日的余晖下，彼此十指紧扣。作为出道11年的男明星，此前池约翰从未被爆出绯闻，本人在社交平台上也没有透露过妻子的身份，保密工作做得非常好。这次略过官宣恋情，直接宣布结婚喜讯，网友在祝福的同时也纷纷调侃道，闷声干大事。除了粉丝之外，池约翰的队友都送上了最诚挚的祝福。说起他的名字，可能很多人还不认识。池约翰毕业于中央音乐学院附中音乐剧系，2010年以 MNC 男团成员身份正式出道。组合的其他成员分别是谭健次、王一浩、赵永新、萧顺尧。出道的十年中，池约翰以组合名义获奖无数，还曾参加央视晚会，当时这个组合也是小有名气。